大家好，我是严明，欢迎继续学习儿童常见病的预防与护理。这一节我们一起来学习秋季如何预防常见病，这也是4季预防儿童常见病板块的最后一节。我们这一节的学习重点是应对秋季干燥的饮食调理方法和常见药物，以及秋季腹泻的预防方法。一般过了暑假，天气就会慢慢转凉，进入了秋季，5日平均气温重新回到10到22度之间。秋季的气温会逐渐下降，但是一般比冬季缓慢。秋季不同地区干湿状况差别很大，我国大部分地区秋季相对夏季还是更加干燥凉爽的，所以我们这节课也主要是针对这种常见环境来讲。中医认为秋季最大的特点是秋燥，在北方甚至很多地方会常常出现1-2个月没有降水的情况，人体非常容易受到燥邪的侵袭而伤肺。秋燥症主要表现为全身干燥、口唇干裂、干咳少痰、声音嘶哑、便秘，有的人会口舌生疮，或者出现咽喉肿痛等症状。可是孩子如果患上秋燥，他们很少能清晰地向家长表达出全身干燥的感觉，所以还需家长仔细观察。最常见的症状就是嘴唇干裂、起皮，拼命喝水还觉得不解渴，有些孩子严重的时候还会莫名其妙地流鼻血。所以我们在秋季预防秋燥症，重点在于润肺。具体应对秋燥就很简单了，环境干燥就洒水或用加湿器。孩子在正常喝水以外，还可以多补充一些蔬菜和水果。可能有些朋友会问了，严老师，您不是在前面的课程里说水果比较寒凉，容易影响消化，不建议孩子吃太多吗？这样想就有点一刀切了。中医讲究因事、因地、因人，个性化治疗。吃水果要适量，而且要吃时令的常温水果，这样才能预防人体由于环境变化而生病。举例来说，我前面讲过，春季吃桑葚，就是因为桑葚滋补肝肾，可以消除春季虚火引起的燥热感。夏季吃西瓜，可以减轻暑热引起的上火的感觉，补充体液的流失。秋季瓜果丰富，鲜嫩多汁的时令水果最适合缓解秋燥。但是现代人的生活习惯不太好，不但水果吃得过多，而且还经常吃非时令的甚至是冰冻的水果。比如很多人冬天吃完火锅，喜欢来点冰冻西瓜解热。冬天本来就缺乏运动，身体产热少，这样吃当然非常损伤脾胃了。那秋季应该如何科学地吃水果呢？当微微有些干燥的时候，比如说嘴唇开始干燥，怎么喝水都觉得渴的时候，首选橙子和柚子。记住，不是橘子，因为橙子和柚子都是凉性的，都有润肺的作用，而橘子有点热，吃多了会适得其反。如果干燥的程度进一步加深，出现嘴唇干裂、鼻腔冒火或流鼻血的症状，那么我们可以选择鲜榨甘蔗汁给孩子喝。甘蔗汁去火润肺，止咳效果更好，只不过性质更凉，有些孩子喝了可能会胃疼。有些朋友可能会问，初秋天气还很热，可以吃西瓜吗？西瓜在夏天确实能够消暑降温，但它润肺的作用有限，而且凉性较大，容易引起腹泻，不做推荐。体热的孩子可以少量吃一点。下面要给大家介绍一个治疗秋燥咳嗽的首选水果——梨。这个可能大家觉得稀松平常了，梨子可以止咳润肺，这个人人都知道啊。但是不是所有人都知道，梨也是寒性食物，吃下去是润了肺，但也伤了胃。所以
大家不要给孩子吃生梨，一定要做成炖梨或者是蒸梨，加上冰糖、莲子、红枣，就成了秋燥时最好的食疗方。冰糖、莲子、红枣炖雪梨。这里我要纠正大家一个非常常见的误区，很多爸妈一看到孩子咳嗽就炖梨给孩子吃，根本不管咳嗽的病因是什么。我要强调一下，炖梨只能解决干燥引发的咳嗽，这种咳嗽往往伴随着口唇干裂、口渴、喜欢喝水等症状，而大多数咳嗽，尤其是冬天的咳嗽，都是因为风寒引起的。特点是孩子曾经得了风寒感冒或者发烧，遇冷或吹风后咳嗽会加剧。这时候如果盲目吃梨，尤其是生梨，那效果一定是适得其反。好，说完了适宜的水果，我再为大家介绍2个常用的中成药。一个是秋梨膏，原理我刚刚讲过了。另外一个就是川贝枇杷止咳露。这个药除了治疗口干舌燥以外，还治疗咳嗽咳痰，是治疗秋天痰多咳嗽的首选。治疗秋燥症时还有一个注意事项，一定要忌口，少吃刺激性强、辛辣、燥热的食品。辣椒肯定不能吃，羊肉尽量少吃，烧烤油炸食品尽量少吃。如果仅仅是为了预防秋燥症，大家可以给孩子喝生麦饮，这个药效比较平和，没有什么副作用，在麦冬润肺的同时，加入了党参补气，可以增强孩子的抵抗力。秋季另外一个最常见的儿童疾病就是秋季腹泻，我在第9节课里已经讲过了具体的治疗方法，请大家自行复习。本节课里我主要为大家讲预防方法。中医认为秋季腹泻的外因是气温下降，内因是胃肠湿寒。内因更重要，却经常被忽视。胃肠湿寒大致原因有2种。第一种是孩子本身消化能力弱，吃的很多东西都无法完全消化吸收，体内无法产生足够的热量，维持正常的水和电解质平衡。外界环境稍有变化就会出现腹泻，这种孩子相对比较少。第二种最常见，也是秋季腹泻最主要的原因，孩子在夏季天气炎热时吃了很多饮料、冰激凌或水果等寒凉的食物，对胃肠道黏膜造成了损害。只不过夏天代谢率高，身体产热比较多，同时天气热，所以很多孩子在夏季并不会发病。等到了秋季，外界环境气温降低，身体本身产热减少，这个潜伏的问题就容易发作了。尤其是一着凉，那简直是雪上加霜，发作起来就会很严重，经常反复发作1周以上，严重的还会脱水，治疗过程也比较漫长。所以家长要保持高度警惕，一定在夏季时就注意不要让孩子吃太多的寒凉水果，尤其是冰冻的饮料和冰激凌。在秋季注意保暖，保护肠胃。最后，我们对4季预防儿童常见病的关键点做一个小总结。第一，家长要根据所处地区的气候环境灵活运用预防方法。咱们中国太大了，即使有气象学作为4季的分割标准，但具体到4季，各个省份差异也会很大。比如说东北夏天短冬天长，预防风寒为主；新疆干旱少雨，空气干燥，防燥防寒为主；广东海南冬短夏长，防暑祛湿为主；四川盆地日照少，雾气大，祛湿防寒为主。另外，我们也会经常遇到不太符合当地和当季特点的天气变化。比如广州人不是经常在网上调侃说广州的冬天1年4季随机播放吗？暖冬的时候可能会有类似于秋天的温度和干燥的环境而出现秋燥的表现。春季连续长期降雨，
又会出现湿气大的特点。所以家长要灵活应变，但万变不离其宗。第二，要帮助孩子顺应自然规律，调整和纠正生活习惯。在对待环境变化的态度上，中医和西医完全不一样。西医的思路是防护加消灭，防护各种细菌和病毒，并设法消灭它。中医是适应和纠正。既然无法改变环境，那就根据一年四季的特点来适应它，既可以防止身体受到伤害，同时还可以通过纠正身体的不足，达到预防疾病的目的。比如说，冬天不能受风寒，否则春天会容易过敏或发烧；夏天不能过食寒凉，否则秋天容易腹泻。这些规律都告诉我们，任何时候都不要太随意、太任性，否则身体必然会受到伤害。以上就是这一节的全部内容，也是儿童常见病的预防与护理正课部分的最后一节内容。作为一个医生和2个孩子的父亲，我衷心希望这门课程能帮助家长有效解决孩子各类常见病问题，让孩子少点折腾，让大人少点烦恼，平安顺利地度过一年四季。本门课的正课部分到此结束。如果你有任何疑问，欢迎给我留言。我是严明，感谢大家关注，再见。